当泪水浸透了枕边，心脏掉进了深渊，只有沉默才能悄悄帮我拉下这门帘。玩笑变成了谎言，思绪躲在了房间，停下脚步，目光呆滞在窗前。你本来就不快乐，还为了别人难过，却是你拼命换来，可别再去当个败者，请展现出你的高傲，看他们有多渺小，这是属于我的八小时药效。这是属于我的八小时药效。别和我叫嚣，我对你尊重小小，只是因为我有你毛，别妄想起我头上，然后说着为了我好。你看我多执着，活得也多自我，穿着个人字拖也从不曾示弱，我就要高调，不只是咆哮，充斥着嘲笑，八小时药效。接下来这一段就是属于谢可寅的八个八拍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唱的，所以我们就一起来数拍子。1 2 3 4 5 6 7 8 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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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2 3 4 5 6 7 8
段 Let's go。 保持着八小时的药效状态，把过去全部都给搞掉，忘牌，我开始起飞，把你们撕碎，不理会是非，没有过疲惫、yeah、保持着八小时的药效Yeah, 我会为你向神祈祷 Yeah, 保持着八小时的药效 Yeah, 我会为你向神祷告 It's Merkel, yeah